痘这个病毒事实上存在地球上已经有几十年了，但是一直到最近啊，英国有一些男士啊感染，然后有数十位的病人这个被报告过，所以引起大家的注意。它的传染途径是以接触传染，或是性行为，或是亲密的行为啊，以及啊皮肤伤口被动物抓伤等等，这个接触传染为主，所以它的传染力啊不像这个奥密克戎，奥密克戎是经由空气飞沫传染，如果被它感染的话，它的潜伏期啊平均大概20到23天，那临床症状是2周到4周，一开始的临床症状是以皮疹、发烧、倦怠、肌肉酸痛，接下来全身会有散布性，而且是独立的一颗一颗的水泡，刚开始是水泡，再来是变成比较大的水泡，再来变混浊，变成脓泡，然后再来结痂，然后啊它脱落长了新皮之后啊就没有传染性，所以一般要住隔离病房住大概21天左右。猴痘是由猴痘病毒所感染引起的，那这个病毒啊它是属于那个所谓的正痘病毒属啊，它跟天花是同一属的病毒，水痘是属于这个疱疹病毒属，没有用，要打天花疫苗才有用。因为从1979年之后啊，民国68年以后，世界卫生组织它宣布天花已从地球上绝迹，所以从那时候出生的人就没有再打这个天花疫苗，也是所谓的种牛痘。所以天花疫苗目前是可以保护大概80到85%。这个天花的疫苗一般来讲60岁以后啊，它的抗体就慢慢下降，所以如果说将来有大流行的话，可能重新还要再接种这个天花疫苗，因为它的抗体效降已经下降。会不会造成全世界大流行，目前大家还在观察啦，所以目前这个病毒还在可控范围，所以世界卫生组织并没有把它列为公卫紧急事件，是因为它的传染力有限，而且大部分都是人与人之间的密切接触传染，所以这个预防之道，第一个你不要去接触野生动物，因为那些野生动物包括猴子、灵长类、啮齿类的动物啊，你如果被它抓伤，有可能被它感染，伤口感染。再来就是安全的性行为，病人躺过的床单，因为它的猴痘、它水痘破掉，床单会被污染，所以你在洗它的床单衣服的时候，要加点漂白水。漂白水本身有消毒的效果，针对猴痘病毒的抗病毒药物应该是有研发出来，但是还没有大量量产，看它将来的传染力啊，所以目前还是以这个预防还有围堵为主。